好，接下来老师示范这一题哦，因为这一题要求最简单整数比，老师有讲过了，先看题目，你不要急着算。以这一题来看，5/26跟三比上3.5，我们先决定要用分数来计算，还是用小数来计算？以这一题来讲，老师觉得用小数比较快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里我们来整理，你看好了，我们说5/26，我们可以先把它变成26×2×2=3.5。我们这样做的目的是不要算嘛？你有没有发现，这样子写完是不是答案就已经呼之欲出了？这里会变成多少？是不是5.2/3.5？所以最后的答案等于多少？52/35，就算完了。但是老师得到的结果，同学的答案都是千奇百怪，代表你算错嘛，没有按照老师所讲的方式去算。